窗外大雪纷飞，冰天雪地，男人却躲在自制的房车里悠闲惬意，烤着炉火，吃着大餐度过冬季。这天，道格正驾车行驶在寒冷的弗雷尔卓德之地，极寒的天气已经将湖面冻结，加之纷飞的大雪挡住了俩人前进的道路，于是决定停车在这里短暂露营。道格把小车侧面拉出拓展的露台，并利用支撑杆支撑在底部，接着搭建上小楼梯，就能方便俩人随时进出。为了应对此刻的暴风雪，道格就取出充气泵，将空气柱打满空气。小车露台有了支撑柱，就能铺设上透明的塑料膜，防风防雨的同时，还能欣赏窗外的风景。此刻的暴雪突然下得越来越大，好在已经完成了初步的搭建，不必为大暴雪而担心。不过，随着环境温度的不断降低，道格也开始担心在这里的生存问题。他立刻就来到附近的森林，收集了一些枯木树枝，打算当做壁炉燃烧的燃料。来到露台后，顶部已经堆积了不少积雪，刚好将树枝作为支撑，让整体结构变得更加稳固。短短几分钟，车顶也满是白雪覆盖。为了安全，道格来到车顶将积雪清除，以免堆积过多导致车辆的瘫痪。而女人也没闲着，已经开始了房车露台的布置，有了透明塑料膜的包裹，这里就相对暖和，也感受不到外部的风雪。接着，道格取出壁炉，将其组装连接。为了方便将炉内的黑烟排出，道格在透明塑料膜上切开孔洞，将管道伸出帐篷，就能直接排出黑烟。紧接着，男人就在草地上将野外收集来的柴火进行劈砍，处理成更加细小的碎木屑，使其更加容易燃烧。随后就能放入壁炉之中，利用喷枪将其点燃。随着炊烟袅袅升起，温暖的炉火照亮营地，立刻就变得舒适暖和起来。茫茫无际的雪地中，房车营地显得格外醒目。俩人休息片刻后，天空就渐渐晚了下来。道格为了安全，正在不断清理着顶棚表面的积雪，而女人就在房车内收拾着晚餐，准备开始制作丰盛的大餐。车内温暖舒适，豪华的装修就像是自己的家中一样自在，暖气电力供应充足，足以让俩人在野外生活上2年半。随后，女人起锅烧油，煎烤一些番茄酱汁，裹上鲜嫩的火腿肠，加入面包之中，香喷喷热乎的热狗面包就完成了制作。一边吃着大餐，静静在房车内休息片刻，属实是非常悠闲惬意了。吃饱喝足后，道格来到露台，将顶部的结构继续完善，并为壁炉添加了柴火。妻子就在厨房忙着收拾碗筷，男女搭配干活不累。完成一天的露营搭建后，道格就坐在露台上，看着窗外雪地的风光，和妻子一起喝着热茶，感受此刻的静谧与美好。炊烟袅袅升起，营地变得满是烟火气。考虑到此时已经有些晚，俩人就回到车内，将原本的餐桌下降放下，铺设上柔软舒适的床垫，组装成一张舒服的大床，作为今天的卧室。此刻窗外的大雪变得越来越大，好在车内就非常温暖，他们便熄灭灯火，早早睡去。第二天一早，这里已经银装素裹，满是积雪，纷飞的大雪也没有停下，惊呆了道格。俩人早早醒来，望着窗外的美景。起身后，男人忙着喂狗，女人就开始处理储存好的新鲜橙子，自制一杯新鲜的橙汁，让一早的自己充满精神。一整夜的大雪没有停歇，积雪堆积在帐篷顶部，而炉内的柴火也已经消耗殆尽。道格就在露台上劈柴砍木，为壁炉重新添加柴火，点燃炉火，让营地重新变得温暖起来。狗子也非常开心，在雪地中到处溜达，带着积雪跑回车内。回到温暖舒适的车内后，道格就开始制作特色美式烤馕饼。作为一早的早餐，营养丰富，制作还很简单。吃饱喝足后，小车表面已经堆积满了冰雪。为了安全，道格开出清理壁炉内的渣渣灰，接着将透明塑料膜拆卸下，清理掉露台的积雪，将装备放回车内，并把露台推回小车内。紧接着对小车表面的积雪简单清理，收回楼梯，就能驾驶着小车离开雪地，继续踏上他们俩人的露营之旅。